2023年天象汇总来了，快定上闹钟，等待日月星辰的演出吧。今年有2次日食和2次月食，你会看到最大与最小满月，全年还有100多场流星雨，不过并不是都能被看到。一会儿我告诉大家哪些适合观测。天地将拉开幕布，仰望苍穹时，你就是唯一的观众。今年的4月和10月会发生2次日食，尤其是4月20号会发生罕见的日环食加日全食。我怎么总感觉你要说但是我国的观测位置不佳。果然4月20日的日食，浙江的极东南部、福建的东南部、广东东南部等南方地区可见部分日食。10月的日食我们就完全看不到了。还是来看月食吧。5月5日的半影月食会从23时12分持续到5月6日的3时34分，肉眼察觉不到什么变化，但是如果你拍下照片，就会发现这个时间段的月亮比平时要暗，这就是半影月食。10月29日月偏食发生在凌晨，从3点34分持续到4点53分。这是今年日食月食的时间表，大家可以收藏。2023年2月6日，月球距离地球405829公里，到时候就会出现最小满月。你可以在固定的位置给它拍一张照片，等到8月31日超级月亮出现时，经过对比你会发现，本年度最大满月比最小满月大10.12%。而且今年中秋的月亮还真是15的月亮15圆，在中秋节你会看到当月最圆最大的月亮。接下来就是流星雨了。今年虽然有100多场流星雨，但并不全适合爱好者观测。根据国际流星组织的预报，本年度流星雨中 ZHR 大于等于20的有7场， ZHR 大于等于50的有4场， ZHR 大于等于100的有3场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北半球3大流星雨都将遇到完美月相，观测几乎不受月光干扰。这是今年流星雨出现的时间表，大家可以自行收藏。新的一年不要忘记浪漫和爱，在日历设置一个提醒，愿你一直保持对明天的好奇与期待。我是天文，下期再见。